大家好，我是普龙宫。今天这一集，我们不只是要来打脸那位在中国直播时口风急转弯的和平大使馆长，更重要的是我们要揭露一件你可能完全没注意，但对台湾安全来说非常危险的事情。中国正在偷偷把我们的船员一个一个变成中国人。这不是开玩笑，这也不只是劳工议题，这是赤裸裸的统战，是对我们主权的蚕食，是对我们国防的渗透。这一集非常重要，拜托大家看到最后，因为你我的未来都有可能被这些事牵连。不啰嗦，我们先来看一段影片。请问你是哪国人？馆长陈志汉防州行第二天，中国路人踢馆，馆长当场愣了3秒钟。我接下来就一定知道会调对我，但是就这样。请问你哪一国人？你赶快讲。转头跟记者说了一大篇，就是没回答是哪一国人。影片里，一位中国网友当面问馆长：“你是哪一国人？”结果呢？他愣了整整3秒，像是突然被点穴，接下来开始闪躲，模糊带过，还硬转话题去夸中国上海有多棒，多现代化。这一刻，我真的头都痛了。馆长，你在怕什么？你怕讲出我是中华民国人会怎样？还是你已经学会了在中国该怎么活下去？你知道在那边，只要讲错一句话，直播间可能马上被封，钱赚不到不打紧，搞不好你的人身自由也不保。我们来看一下以前的馆长是什么样子。过于30年前在那边喝酒占9点，对不对？还动手打人，打陈水扁。在喝酒，还整天打麻将，好吧？好吧。还记得吗？过去在台湾，馆长直播开炮，骂天骂地，谁他都不怕，政客、媒体，甚至总统他都敢呛，超有种。为什么他以前敢？因为在台湾，你有言论自由，就算你骂到总统府里面去，警察也不会来敲你家门。但现在呢？一个简单的问题，你是哪国人？他就语塞了，讲不出口了。不是你变了，是你知道，在中国讲真话的代价很高。再来看另一段馆长讲的话，听了我真的傻眼。你们可以上去 YouTube 搜寻，有非常多的台湾人在那边做直播，然后是在 YouTube。那你说翻墙的问题，我这几天都在聊。根据我的了解，中国根本不禁止翻墙。馆长说，很多台湾人在 YouTube 开台，中国根本不禁止翻墙。什么啦？你在说什么鬼话？全世界都知道，中国有全世界最封闭的网络审查机制。中国网民想上 YouTube、Facebook， 通通都要靠 VPN 翻墙。而且你知道吗？翻墙在中国是违法的。只要在国内使用翻墙软件，绕开我国的法律管制，浏览境外服务器相关网页内容的行为，都属于违法行为。法律已经明文规定。用 VPN 会被罚款、被警告，甚至有记者、律师、工程师因为翻墙被抓去关。这些新闻报道一大堆，难道你都没看？还是你选择装瞎？讲白一点，这不只是无知，这是你自我阉割。为了钱，为了观众，讲那些中国人爱听的话，你就什么都敢说。馆长，你以前说过你爱台湾，是中华民国人。那我现在问你，你这些行为对得起你说过的话吗？说真的，馆长的沉默、退缩只是冰山一角。更可怕的是我们政府还没完全处理的这件事。中国正在收编我们的航运人力，我们的商船、我们的海运人员正一个一个被变成中国人。中国现在的做法很聪明，很隐秘。他不是拿枪，不是下战书，而是透过一套证照加薪水加假交流的方式，一步一步拉拢我们的人。他们找上的是3大航商，尤其是有关股的阳明海运。透过中国的海员建设工会，安排与台湾中华海员总工会私下接触，还打算派人来台湾参访交流，表面上说是交换经验，实际上就是统战渗透。而更离谱的是，我们自己的工会还在帮忙安排接待。这不是请客吃饭，这是请狼进屋。现在国际规定，船员每5年要换一次安全训练证照。本来我们的船员会去新加坡、挪威这些国家换证，中国现在直接开后门。你不用训练，不用上课，直接来中国大学报名，我马上帮你换照，还送你一张最新版本的4小证。这张证照还可以让你开最新的双燃料船，在航运圈超抢手。结果就真的有不少台湾船员跑去换照，回来之后，一张证照在手，身份上就变成了中国船员。你以为这只是工作选择？我告诉你，这是国安破口。如果两岸发生战争，这些船员是我们的后备资源，暂时动员对象。但问题来了，你拿的是中国发的证照，你的人事记录在中国，你跟中国工会有联系。到时候，国防部叫你把船开回台湾，协助运补物资，你会听谁的命令？
还是你干脆把船开去厦门、上海，直接交给解放军？到时候我们的补给线断了，战略物资外流了，不用打仗，我们就先输了。面对这样的事情，交通部航港局怎么说？没听说，依法申请，会持续关注。拜托，这不是写报告的时候，这是统战，动作要快，要狠，要有方向。我有4点主张，希望政府能重视起来。一、建贸全面盘点台湾船员是否取得中国证照，列入敏感清单，定期检讨。这不是打压个人工作选择，而是国安底线。2、建贸立即停止中国海员工会来台参访，别再玩什么工会交流这套老把戏，那不是交流，是渗透。3、建贸关谷航运公司应接受更严格的国安稽查。你是国家出资的企业，就得为国家安全负责。4、建贸对船员进行国安意识教育与风险警示，让每位船员都知道，你拿中国的证照，不只是找工作，更有可能成为对台统战的棋子。中国早就不靠飞弹来对付我们了，他用的是证照、工会、直播、薪水，用最软的手段来掏空你我的身份认同，让你从台湾人慢慢变成中国人，自己还不知道。而我们现在看到的，不只是馆长的转变，也不只是船员的证照，而是整个国家在面对统战时的迟钝与宽松。我们不能再等，请大家一起守住台湾的自由。在台湾，你有权说你是哪国人；在中国，你只能选择闭嘴。从馆长的沉默到船员的沉沦，中国不是说服你，而是吞掉你。这不是某一个人的选择，而是我们这整个国家的选择。如果你也认同，请帮我分享这支影片，让更多人知道这件事。帮我按赞、留言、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一起守住台湾的民主、自由与尊严。我是普龙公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